卡不卡，因为我们刚换了一下网络。别怀疑了，这歌是我给他们选的。哦对，把那个加上，差点搞忘了。此刻只需要再放一首阿基米德作死奶龙的罪证。把我们点赞榜给弄开。我要努力，我要变成万人迷。4个人很努力啊，主要是他们3个努力，我没干什么事儿。欢迎大家来到我们数码大营，我是你们今晚的 DJ MyC 诸葛奶龙，我是你们今日的主考官牛贝贝，我是你们舞蹈担当曹贝贝，我是你们的武力担当关小雨。这没有烧烤也可以当主考官吗？主公，我爱烤烧烤。来给我加运作，欢迎大家来到我们数码大营，来给大家先整一个排练很久的，来菲菲。回声乱呐，是多艰难，感情就像按揭款，你随便都得还。多久3两3呐，不敢笑流年。这位是对吧？岁月不经天，经我的往前走。烧烤的事先晚点再说。我把我的梦想就卖了3两3，换来了灶台上的1日3餐。熬一口时间内，聊一口从前呐，忽然想起自己曾经发光的少年呐。爬上了屋顶，给月亮递根烟儿，和你谈谈我是如何熬过的这些年代。我的长袖白天下呀，曾经长是短。欢迎大头头。万水千山，哎人生路漫漫呐，是那么艰难，感情就像按揭款，早晚都得还。浊酒3两3呐，总不想流年，不尽岁月不尽闲，经我的心酸呐。二哥呢？二哥不要躲着了，赶紧出来吧！大家要找你了。上了屋顶，给月亮递根烟儿啊。室内不能烤烧烤吧？你看看我们在哪儿？我们在民宿里边啊。天下呀，曾经长时短，